你有没有过开着空调在车里边睡觉的经历？如果说你有，记住了以后千万别这么做了，有可能分分钟要你小命。我这话可不是危言耸听，因为每年类似的事情总有发生。那今天咱们就来聊一聊，开着空调睡觉到底有多危险。首先，开着空调睡觉，这个发动机始终处于一个怠速的状态。你打开空调之后，这个空调压缩机就会启动，发动机的负荷就会增加。最直观的就是，仪表的转速提高了，那么你载荷提高了呢，发动机的喷油量它也会多喷油，对不对？那这种情况下就会让这个发动机的燃烧没那么充分，那排气就会产生更多的一氧化碳。那肯定有人说了，那我在空旷的地方睡，尾气肯定进不了车里边。错，大错特错，因为车身并不是完全密封的，二氧化碳会通过发动机舱、防火墙或者是底盘等部件，然后窜入车内，最终呢导致车内人员一氧化碳中毒。所以说大家尽量不要开着空调在车里边睡觉。那如果说你实在是太困了想睡觉该怎么办？那睡之前一定要给这个窗户留下一个2指宽的缝，让这个空气流通起来。夏天虽然热，但是你不要贪凉，安全才是最重要的。关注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